行啊，去国外没治好吗？怎么瘦了？没瘦啊。我感觉你要老账新账跟我一块算的意思。那也该算算了。长本事了，竟然敢跟我算账啊！行吧，不管我欠你多少，大不了我以身相许，行不行？还以身相许？我觉得不是我变了，而是你变了。我变了，变好看了。你看一下这裙子，我专门给你准备的，就跟平常不一样。